些就断存在大概说下我故意思念容力不贴为莫可如损天今天都找中央我家的别个找这次建设我今天要介绍给大家认识的皮肤厂。看，这就是鸡骨草的花，开得很漂亮的啊，是白色的。鸡骨草，笔名英雄草、臭草、鸡骨丹、鸡骨木、走马蜂、青绿烟。这鸡骨草生于海拔3600米的零下或者沟边灌丛中，分布于云南、四川、贵州、甘肃、青海等地啊。这种植物它具有很好的鸡骨功效，所以人们就把它的名字叫做鸡骨草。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懂或者有什么需要知道的，请在评论区留言。今天的视频